杰哥，看蘑菇。红伞伞，飞盖盖，我们一起唱翻翻，唱翻翻，卖伞伞，我们一起吃翻翻。这还是不是？飞。杰哥，走，回坐车。对呀，我怕唱翻翻了。这件正常的可以。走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王星星。我是小郭。今天下雨去了，我们俩没事出来摘点蘑菇。刚才在碰见去红伞伞，不应该干，不敢吃吗？不敢吃那个。走，咱过里面看，这有咱们常吃的苹果。走。哎呀，终于把这个捡了。哎呀，这么大。终于找见了我们常吃的苹果，其他的蘑菇不敢采。杰哥，这儿几个打了？大概都够起来吗？采上吧。你把说这个这么大两份儿，杰哥，这够起来吗？够了吗？今天回给你好好做吃的。哦，你看看呗，赶紧回。走，那做了吧，我们。做了了，做不了。天不拉拉给你打一个。忙着吃不成，手里捏。刚跟小郭出去摘了点野生蘑菇，今天就给你做个干巴拉拉干炸蘑菇吃。好的，先把蘑菇撕了洗一下。杰哥不对啊，洗了撕了。哎呀，撕了洗了，洗了撕了，撕了洗了嘛就洗了撕了。啊，洗了撕了，可叫撕了洗了。哎呀，啊，自己给他慢慢撕开洗个啊。你拉给你，说我了吗？你愿意？我说过给呀。蘑菇洗的话，赶紧下水分儿。蘑菇洗好了，挂个壶，壶里打三鸡蛋，四个不能，四十个能了，四个。哥，你是拉话了，抬杠了。哎，你不做就悄悄的啊。哎，有点少了，再来一个。来半碗切面，杰哥上一碗，少加点水。哎，水倒多了，再来点淀粉。杰哥，啊，淀粉多了，再来点水啊！哎呀，这样正好。来一勺盐，倒入蘑菇，搅起来，把壶挂上。油温七成热，下入蘑菇渣。杰哥，咋个叫七成热了？都入进试下就知道了。蘑菇杂脆杂干捞出来，咦，还有生菜了？咋有这些条件了吗？撒点椒盐。蘑菇就炸好了，小波，该尝一点。哎，不嘛，先润一下嗓子。来。让我先尝一下你的干炸蘑菇。干炸蘑菇，不管什么菇，先吃了再叫你误导了。小波，咋个？咋有点儿？嗯，脆脆的，嗯。嗯，我也是把手艺做了，做的就这么好吃了。今儿骨头做成了，哎，这你说的又骨头做成了。杰哥，嗯，听说这个野蘑菇不能喝酒吗？只是苹果，就跟咱们食堂吃的干炸蘑菇，咱们常喝酒不是巅峰干炸蘑菇。嗯，咋不咋，不敢喝你的。哎呀，我怕喝不淘淘白白。唐伯伯，赶紧我陪你这种怕事了，来呀，喝。哎呀，这个不知道的蘑菇还是少吃。嗯，啊，该上来，再碰一下。不怕唐伯伯了？没事，有你陪我了还。
小哥啊，几盘蘑菇干够咱喝一下午了吗？喝醉下午就不吃饭了。那行，朋友们记得点个赞，下期见，拜拜，拜拜。哼，小波，蘑菇不是蘑菇。